我是艾佳。这个时间大家肚子饿了吗？今天呢，我们要来吃我们频道可能从来都没有吃过的东西，就是虱目鱼。这个呢是来自台湾的一群年轻人，他们在家乡打拼，然后养出品质很好的虱目鱼还有白虾。他们是来自嘉义的2家市水产养殖产销班，就是一个渔业青年所组成的一个品牌。然后呢，这次的组合我觉得非常的划算，它这样一箱呢是990块。我们先看一下里面有什么。我已经偷看过，真的非常澎湃，很澎湃。它总共会有3片的虱目鱼肚，3片虱目鱼皮，虱目鱼丸，很大包这包，蛮想吃这个的。然后1包白虾，还有1包虾仁。另外呢，它这个组合就是会好礼2选1，可以选择你要虱目鱼香肠，还是虱目鱼鳞。这次呢，我们会全部一起料理，这完全是非常考验我的厨艺。但是没关系，我已经有上网去做过功课，也问过我妈了。然后像这个白虾呢，它的生产者叫什么名字，你知道吗？叫什么？陈王宝虾。这是本人就叫陈王宝虾，对，它就叫宝虾。我觉得这名字超可爱的，因为你知道我家种芒果，我妈跟我说，我小时候本来名字要叫李爱文，爱文芒果。对，所以我就觉得这个宝虾这个名字也太可爱了吧。然后呢，宝虾他们今年刚获得产销履历达人的头衔，非常的恭喜他。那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先去处理一下吧 ，Go！我们先来煮虱目鱼肚火锅。那我先稍微煎一下虱目鱼肚。现在香气已经有点出来了，那我要加入我们的高汤。放一些香菇。虱目鱼丸，哇，它虱目鱼丸真的很大包。豆腐，那我们现在呢，就是趁火锅在煮的时候呢，我要帮峰哥炒一个虾仁炒蛋。分一点点油，接着我们要倒入我们的蛋液，然后呢，我们虱目鱼一片要用煎的。先放皮的那面下去煎，旁边呢我们放虱目鱼香肠一起煎，很香哦，滋不滋的。看起来不错哦。对呀，真的蛮漂亮的。
理好了。刚呢把鱼皮跟鱼鳞气炸，我觉得这看起来超级好吃，我现在迫不及待要来吃一下。哦，超酥，对不对？对啊，鱼皮这样炸好好吃哦。然后另外一个是鱼鳞，鱼鳞其实比较少见。你知道鱼鳞是鱼的什么地方吗？背鳍旁边的肉。对，它是它的背鳍部，你知道吗？鱼鳞的含肉量比较多。一样很好吃哎。因为感觉鱼鳍的部位是它一直在运动。它肉是有点扎实，然后带一点点的脂肪，很香哎。鱼鳞会带有一点点小刺哦。虾仁炒蛋，我的蛋里面呢还有加牛奶，所以会比较滑顺。你还要吃这个？他很爱鱼皮耶。蛮清淡的。但是蛋很不溜，因为其实这道主要是做给他吃的，结果他最爱鱼皮，你知道吗？这是宝虾养的虾，那虾蛮甜的，然后是 Q 弹。鱼皮。你就一直吃鱼皮，鱼皮王。虱目鱼香肠，然后它的虱目鱼香肠呢，60%是虱目鱼肉，然后剩下40%是猪肉。他们是选用国内知名的工厂，然后猪肉是选用温体猪，所以大家用起来呢，其实可以蛮安心的。它香肠蛮够味的哦。它是带甜的香肠，它比较清爽一点。对，它吃起来就是感觉肥肉没那么多的香肠。对，我觉得甜度很 OK。因为我觉得虱目鱼香肠很好吃哎，很够味，蛮好吃的。其实我们刚才是煎6条，为什么最后只剩3条？是因为小编刚刚吃掉了3条。对。香煎虱目鱼肚，我觉得我这次煎得很漂亮，蛮漂亮的。以前也没煎过啊，对，一次就上手。这是第一次煎。我很喜欢中间油脂的地方，你知道吗？入口即化的感觉。而且它无刺哎，这个我喜欢。整片都没有刺。对，好好吃哦。我懂你说油脂化开的感觉。对，因为其实它旁边的肉会比较扎实，中间那个部分呢比较厚，然后会有一层油脂，然后你一咬进去就化掉了。鱼油。对，我好喜欢那个感觉。来吃看我们的火锅，然后里面我也有煮鱼皮，然后也有煮虱目鱼，还有白虾。鱼皮这样煮起来也蛮好吃的，就 QQ 的，非常的有胶质，而且它完全真的没有腥味。我这个汤好海鲜哦，真的哈，很海味，而且是带甜。虱目鱼丸，它鱼丸是真的很大一包哎。虱目鱼丸非常的扎实，然后你咬呢就会有那个虱目鱼的香气，然后跟那个甜味出来。你有吃到白虾吗？我没吃到。白虾很甜哎，就是很浓郁的那个虾味，很甜。这是我第一次煮虱目鱼火锅，这辈子。我真的很少料理虱目鱼。我真的觉得，如果有产销履历呢，大家吃起来是真的很安心，因为他们在养殖的过程中呢，也是非常的严格，然后你又可以马上溯源找到是谁。重点是我真的觉得这一箱的价钱很划算，对，1000块以内，含运哦，它含运哎，你知道冷冻栽培很贵吗？支持台湾在地年轻人，而且我没有一次就吃完，对我们没有全部弄完哎。
这次我们全部料理起来都没有一个是让你觉得会腥的。对，我在料理过程中也不会觉得腥。好啦，我们今天呢就是简单的开箱了一下来自嘉义的2家式渔业青年所组成的品牌，然后是他们用心养殖的虱目鱼还有白虾。那有兴趣的人呢，也可以去买来吃吃看。我个人是真的觉得口味上跟品质都很好，而且价钱真的非常非常的实惠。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里为止啦。喜欢我的影片的人呢，记得帮我按赞、按订阅，还要开铃铛哦。然后记得要分享。我们下次见啦，拜拜。听到关键字立刻入座。而且我觉得像我厨艺这么差的人，还可以做出这样一桌，相信大家一定也是可以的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